我要的，但是不是你的，你怎么可以拿你拿人家的？你吃了了，你完全给他了，你吃了他的了，你还叫我拿你吃了。拿你的走。我跑等下跑不掉了，有啥跑不掉的呀？我怎么跑不掉啊？老也跑不掉了。我怎么跑不掉啊？你说吧。吃了他的，要不要？要不要那个木材？不要了，要了吃不完了。吃不完呢。1块钱吗？1块钱是吧？2块。啊？2块啊？2块，多少钱一斤啊？多少钱？6块钱一斤。6块钱一斤啊？这个花生啊，6块钱一斤，你称一下来。6块钱一斤2，来你称一下，这里有多少两啊？我就不信了。你称一下。我是这样子小气的哦，我是这样小气的哦，有多少两嘛？我买东西不能知道有多少两的吗？买东西不能试的吗？哎呀，能试的吧？你吃给你几把了？啊2有2辆了吗？你那个是帮凶来的。我找一下人来称一下先。我找一下人。啊？你这样的话生意才好啊。就会生意好了，你又买了。这样生意才好啊。你想生意好啊，你那个忙嘢搞個合作啊。来啊来啊，你把那个屋仔签给我了。把那个屋仔签完给我了。屋仔签完给我啊。来扭10把先嘛来。本白紙啊，學叫佢冇本白紙啊！而家喺度近正，而家近嚟嘅本白紙啊！係啊，冇安噶嘛。佢近靚仔啦，嗰啲係本嘢啦。要好孤寒嘅講。好孤寒哦，沒辦法呀，沒有錢啊，沒有錢啊。你打了，你看咱那麼長了。人生百態，老弟們。我沒辦法了，是吧？這多少錢啊？8塊好，好。這個飯豆又是你的。啊。那多少錢一斤啊？5塊錢一斤。5塊錢一斤啊？4塊錢能賣嗎？4塊錢賣，你稱完嗎？那稱完唄。稱完就賣不呢？稱完就賣，等個手機可能又會卡喎，遮個音。做生意的，没事，做生意的就做生意的呗，做生意的就做生意的，老铁们。叫你拿个大袋子的，你又不肯。你跟他是什么关系啊？我这个不要了，他太吵了。我不要了，你那个屋仔多少钱？我给钱给你，这个花生还给你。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你称了我也不要了啊，拜拜。拜拜呀。拜拜，来给你。拜拜了。不买东西也不行啊！我没碰到你好不好啊？你不碰到我，他这样子的，真的是。有碰到你吗？都没碰到你啊！真的是，这个太个那个啥了。你就是傻。来，这个我不买了，来，刚刚吃你的2颗花生，来，给你钱，给你钱。干嘛不行啊？不行了，你吃了赶到了。我吃你多少个啊？赶
你要còn幫我賣啦，你còn幫我賣喎，我簽落去啦。我講一下不行啊？啊，人家講賣不行啊。那我等講啊，做我買了喂，那我等我點時間快點。你要就要，不要就不要。不要我就騙到我了呀。要就要，不要就不要。我看一下谁要这个乌仔的。不是啊，只要是他的那个黄色衣服的那个太讨厌了，黄色衣服那个，他会哭个饱。来，阿姨给乌仔给你，要不要？给乌仔给你。这乌仔好吃的，你要不要？啊。对哦，我刚刚应该给猪肉给那个卖乌头的那个，应该给猪肉给那个。来，给块猪肉给你。这个是真正人参百胎，这个不要给我了。这个乌头很好吃的。这乌头很好吃的。啊，他不要的话，我就想着要回来吃了。不要回去，那人太凶了，对，太凶了。你干嘛不穿衣服？你不驚流的？阿叔啊，寄好3流了冇？寄3流，你冇寄3流，那个帮婆子换都不行的不？要罚款的不？罚錢的不？你冇寄3流，我罰錢的不？係冇？外賣快啊！外賣冇？这个合适吗，老铁们？这个合适吗？合适吗，老铁们？買塊乜嘢啊？啊？日滿隻塊，日滿隻塊啊？啊滿字，係嘛滿字吧？日滿字啊？日滿隻塊啊？滿字啊？愛冇？冇愛我要開嚼的不？幾愛我冇買喎，只係買本我買本南年冇買本5年嘅。冇買本5年。係。日滿字啊？5個字啊？5個字。你冇做買啊？你平時攞豬肉啊？我買到嘅先。哦，人家冇錢幫你食㗎？對咯。哦，咁樣咩？人家買到嘅先㗎。哦，我也買幫你食，我也冇錢啊。我也冇錢啊！啊，我也冇錢啊！啊，他不敢要了，來送不了，我也冇本喎。那，他是國家乜嘢色㗎？唔報復啊？喊幾多咯？喊幾多咯？冇愛咩？五保户来的，有好多低保不？有好多低保来的不？係冇？你喊咗阿附屬係冇？哦，哦咁樣嘅咩？喊咗附屬嘅噃。點冇人愛啊？冇法喎。唔撈佢講講咯，再撈佢講講啊！本冇本喎。啊，这里有哪个？啊？你講乜呀？換叉。刚刚那个婆仔可以吧？刚刚那个婆仔吧？做乜呢？5頭靚要靚到豬肉啊？何處靚到要豬肉對吧？猛靚要咩？猛靚要半塊半嘢？要冇愛咩？
啊，送本呢？你做咩啊？冇啊？爱冇本了不？那怎么了？本呢？本，给你的，不要钱的，啊，放心。哎，终于给得出去了，啊。